大家好，我是慧成，又来了。家里边呢翻出鸡蛋呢，今天呢咱整一个虎皮鸡蛋呢，简简单单下饭菜。我们给家人呢换口味啊。冷水下锅啊，给它煮蛋，来点盐，给它煮个8分钟啊，捞出来，冷水给它浸泡一下。耶，今天这鸡蛋不护皮呀！啊，正经鸡蛋。啊，这家伙的没少整啊，整这些。嚯，那不多整点儿。锅里加油，炒一下糖色，加水，鸡蛋包好啊，给它改个刀。油温5成啊，鸡蛋下锅，炸到变色啊，捞出来。油温升高啊，再给它复炸一遍，炸个10秒钟就捞出来。锅留底油啊，葱姜蒜炸香，香味儿给它爆出来啊。料渣捞出去，放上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生抽，一点酱油、老抽，炒好的糖色搞里头，来上一点蚝油，来1手勺的海盐。老妈，给我换砂锅，来了，鸡蛋搞里头，再加一点老陈醋，盖盖给它煮5分钟。香料给它夹出去，大火啊给它收下汁儿。出锅撒上一点白芝麻。咱这虎皮鸡蛋做好了，嘎嘎好吃。哎呀，这家伙一大盘子哈！哎呀，来吧。爸，你先尝尝。哎，吃吧也。我也来一个，来一个小的。哎呀，好，带劲。拿这儿。哎，这好大。再来一个吧。哎呦，富富有余啊！富富有蛋。家做的挺好吃的。再来一个。加油！哎，好。哎，朋友们，鸡蛋这么整太好吃了啊！就整一个虎皮鸡蛋呢，哎呀，配着米饭吃带劲儿啊！好，今天视频到这儿了啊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